哎，蹲下，蹲下，手伸直，手打直，往挖。挖，对不起，好，来，手画圆，手挖拳，画圆，手画圆，手画圆，手画拳，画圆，手画圈，画圆，慢一点，慢一点，右手左手往上画圆，画圈，对，然后左右手手画圈，画自由式，来，我厉继续猜。害，平行慢翻指挥交通哦，动作慢，半蹲，对，然后不是半蹲，这是半蹲，半蹲，对，然后不是半蹲，这是半蹲，半蹲，对，然后手继续划拳对，哦，跳水，不是，你其实身体打直，蹲下去，背打直，半背变变，这很难，这真的。可不可以下一题？这一题很难。下一题好不好？就再加30秒，好，加10秒就。好，来，趴下，趴下，趴地上，趴地上，趴地上，对，趴，妈妈不要生气，妈妈不要生气。太疯了啦！爬，动怒了，开始动怒。慢一点，你的身体趴地上，趴下去，对，脚往上拉，手拉脚，哦，好像侯昌明哦。这还可了吧？拉脚，拉脚，抬脚，手摸脚，耶耶，这是什么？头往后仰，加猜。猜，这是什么？猜动物，动物蛙儿。运动，运动，两个字运动，拉筋，女生做的运动，慢一点，不知道这个慢一点，是什么？两个字，你先讲两个字，对，两个字，运动，头往后仰，头往后，耶。运动，也是女生的运动，瑜伽，对，耳朵快炸了，我这样好大声9分19秒。天哪，加40。真的太不会听字了。好了，我们来码表会。OK。 3个字，一根长长，你舞台，哦，不行，哦，sorry，说哇，有点难呢。哦，energy，昆达，几个字？ 3个字，舞蹈，蹲下，30秒。怎么办啊？很紧张啦！2个字，农田，你蹲下，那个手卖屁，拿这卖屁，迅猛龙跑出来，重，站起来，
对，坐下。蹲，安尼着，擦。你讲到了。好，我们后面题目不够。两个字，对，手放在脸，舌头麦币，舌头麦币。手放在脸啊，哎，眼睛什么？我看不到你讲什么。眼影眉毛睫毛。没两个字，被电轰啊！因为不能讲到那个字，你最爱的工作两个字在脸上，手放在脸上，一只手两只，一只手擦，全脸擦粉底，放脸上，粉底，哎，化妆。16多那个你们要赢的。本来都很难， 3分25秒。很难呢。加1分半。对，加1分半，因为讲到3。对，我讲到三个字，有讲到字。好，来下面一位。期待钟明哥的表现，应该会超越雅兰姐。这个要心平气和，心平气和。心平气和的。几个字？几个字？3个字。 ？3个字。3个字。对好，对。来动作。右手举起来。讲重点动作。好，右手举在耳朵旁，嘴巴。右手。油头。右手。口臭。右手。鱿鱼。右手。右手。超难听啊！讲，好分别一点的。好，右手。右手。你不要讲这个了，讲别的，讲别的动作。好，讲别的动作。好，你讲啊！不要笑了，快点，3个字，然后呢？对，不要摇头，手放在耳朵上，手放上，对，在耳朵，坐下，跪下，哦，不是，回去，手放上，好，有，好细心哦，你好贴心哦，而且右手，右手，右手，没办法冷静。哎，可不可以帮我拿1手啤酒来？等一下，把我手绑起来。右手举在耳朵，蹲下，啊，好，蹲下。你说真的要跪下。右手，手对，举起来，对，放在耳朵，放在哪里？耳朵，放哪里？放嘴巴，放头上，放屁股，耳朵，是否了吗？书桌，耳朵啊，手往前挥，手怎样？往前挥，放下，对，再举起来，再举起来，哎，来，再放下来，一只举起来，对，怎样？这有才，这是什么？不是，不是，跟鱿鱼有关吗？没有关，是运动吗？不是东西，手这个动作是动作吗？是个东西，是动作吗？不是动作，是东西然。后3个字，对然后右手举放下，对，食物吗？不是，不是动作，不是食物，对是一个物体吗？对，一个物体，对，长什么？啊！我跟你讲，我会很恐慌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我知道你很恐慌，所以我一直笑着。其实我已经要发火了。
好，下面一组。我看什么时候会失控？先报，我先报哦。加！预备。两个字，用脚踢，这样子不对，站着，手要举起来吗？不要，一个脚，哇，自己比动作好。这样子，往上，手往上，脚往上，脚往上，从里面往上，里面，踢，这样，脚往上，不要往上，手放后面，然后一个脚，这样子，哎，这样子，然后脚往前，脚往前，抬高，再往前，不用，一个脚，抬高，右脚哎，踢这样子，踢这样子，踢踢球，足球，不是，踢，一个字，两个字，踢跟脚有关，踢，毽子。毽子很难呢。最厉害是哦，用蓝条自带 echo， 灯打。2分。OK， 好，来2位队长，该你们。我要让那个雅安姐血池一下。可以，加油，好。预备。站直3个字，站直，站直，手叉腰，手拉脚，叉腰，手夹脚，叉腰，手叉腰，手夹腰，叉腰，对，下巴抬起来，等一下，慢慢来，站直，对，右手叉腰，同手叉腰，不是你的问题。右手叉腰，站直，往前走，一直线，单手叉腰，踢正步，右手放下，双手放下，右手叉腰，往前走，直线，直的，对，眼神有自信，再一次，手叉腰，后退手叉腰往前走，手叉腰往前走，直，他这样吗？不是，单手通过吃一个。手叉腰往前走，走直线，直线，抬头顶胸，往前走，往前直走，对，往前直走，往前直走，就这样，叉腰往前直走，往前直走，叉腰往前直走， 2只手叉腰也可以，是当兵的一种吗？直走，这些手都可以。不是，往前直走，叉腰往前走台步，职业，直线，职业，对，模特儿， 4分16秒。我错了，你这边那个让彩王姐来猜。哦，我猜OK， 好，为止。 2个字，动物，手语，动物，比动物，鱿鱼，躺下去，躺下去，对，
然后的手手拍肚子，拍肚子，把拍肚子，拍肚子，把自己打自己，打自己对，打自己对，这个东西对，打自己对，打胸部对，然后说哈，拍手，耶，三个字对，两个字，躺下去，拍手，动物，手语一种动物，动物，宠物对，拍手，对，躺下去拍手。啊！是什么？啊！拍手，一直拍手，我喜欢哈，拍手，再哈。拍这里拍手，手对，动物手语啊！你这样啊！拍手，快点！对，海豚对，另外一个，海马哇，热火大叫，海啸快了，海啸海狗快了，还是对的，还是对的，还是。好吵哦！蛮好的。有气喝点，对啊。